今年联盟各队该选择哪名新秀呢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神秘球探。之前我们讲了1到16顺位的球队，本期我们继续来讲讲17到23顺位的球队适合选择哪名新人。今年森林狼手中握有2个选秀权，分别为17号签和31号签。很明显，如果今年森林狼打算自用的话，看阵容选新秀，补充技战力，一个能分担爱德华兹空运压力、提高外线传导流畅性的球员，则成为了目前森林狼的刚需品。当然，去年选择的丁林汉姆也能干这些工作，只不过相较之下，他的打法会更倾向于进攻型的双能卫一些。那么在他们可选择的范围当中，符合这一特点的球员分别为克利福德、克莱顿、萨尔夫、卡姆琼斯、考沃德以及普洛克特，可选择的数量还是比较多的。当然，如果他们2支签都打算自用的话，他们可以先用17号签，在能兼顾防守的弗莱明或者能拉开空间的麦克尼里和考沃德这3名球员当中3选1，随后再用31号签，是哪个选哪个，优先考虑经验丰富、尺寸足够且突突防传没有明显短板的普洛克特。而如果他们打算只留1支签用的话，17号签则可以优先考虑成熟的技战力弗莱明、考沃德，其次是克里福德。而如果他们只打算留下31号签，那么普洛克特和卡姆琼斯则成为了唯2适合他们的球员。今年奇才手中握有3个选秀权，分别为6号签、18号签以及40号签。6号签之前咱们已经说过了，这里就不做过多赘述了。至于18号签嘛，对于目前处境混乱、阵容看似什么都不缺的奇才来说，如果6号签选择继续囤积天赋，那么这支18号签看似也确实没什么必要再去刮那些充满不确定因素的潜力了。毕竟队中带培养新人确实有点偏多，所以如果这支签他们依旧选择自用，高技战力的索博、布鲁姆、弗莱明、沃尔夫则成为了最适配他们的球员。选择的优先级依次为索博大于弗莱明大于沃尔夫大于布鲁姆。今年的篮网可谓是绝对的选秀大户，他们手中握有高达5个选秀权，分别为8号签、19号签、26号签、27号签以及36号签。对于开启重建元年的篮网来说，他们的目标就是快速积累天赋，在可挑选范围当中选择那些消化球权潜力最高、发展潜力最大的新人。那么在19顺位这个区间里，静态足够、动态炸裂，高中时担任过持球核心，且大学还打下良好防守基础的大一5星分位鲍威尔，自然成为了最适合篮网的新人，没有之一。当然了，如果篮网有足够信心的话，也可以选择胚子更好的法国侧翼埃森格。今年的热火只有这1支选秀权，很明显，对于目前成绩不上不下、天赋积累又不足的热火来说，继续补强冲冠貌似是完全没有必要的。当然，如果他们能交易来字母哥的话，那就另当别论了。否则的话，不论是交易来杜兰特还是补充一些老将，他们也只能是因为短暂的技战力堆积导致实力的小幅上提。长期来看的话，还是得持续提高球队的天赋积累，为未来做打算才行。那么在这个区间当中，法国的控卫特劳雷、阿拉巴马的大一控卫菲伦，既能符合球队的阵容搭配，又具备一定的未来发展潜力。当然，如果只看潜力不看位置的话，鲍威尔必定是这个区间的首选。今年的爵士手中握有4个选秀权，分别为5号签、21号签、43号签以及53号签。而根据之前的报道来看，爵士有很大的概率会在这个位置选择今年的弹跳王鲍威尔，当然前提是之前没人挑选他。而如果鲍威尔被选走的话，那么在这个区间里继续给侧翼上一道保险，看似会是个比较好的选择。而在这个区间当中，如果埃森格还在的话，看似是一个值得刮一刮的对象。今年的老鹰手中握有2个选秀权，分别为13号签和22号签。老鹰的这支签确实有点说头，毕竟对于国内球迷来说，大家呼声最高的就是老鹰用这支签拿下杨汉森。当然一切皆有可能，毕竟在今年参选球员当中，杨汉森这条赛道上也只有他和奎因以及沃尔夫这3名球员。当然了，如果老鹰在13号签已经选择一名中锋的话，他们基本不会在这个位置再拿下一名中锋。而根据之前科沃尔远赴法国看特劳雷的比赛来看，他们或许也会更倾向于拿下特劳雷。而如果中锋也选了，特劳雷也被摘走了，那么这种情况下，既兼顾技战力，还具备消化球权潜力，且具有第6人属性的克里福德，则成为了比较适配目前老鹰的一个选择目标。今年的步行者手中握有2个选秀权，分别为23号签以及54号签。对于今年有望冲出东部，甚至有可能拿下总冠军的他们来说，步行者面临的首要问题就是如何少掏钱，保留主力框架和阵容深度。
那么在特纳面临续约且麦康奈尔即将到期的情况下，选择一名高技战力来填补麦康奈尔的空缺，并给特纳预留出续约空间的外线球员，则成为了步行者的首要选择目标。那么今年的 MOP 获得者克莱顿则成为了最适合目前步行者的球员，他既能以丰富的经验迅速融入到联盟的节奏当中，还有着稳定的外线投射和空运能力来填补麦康奈尔的职能。